个小县城呢，澳大利亚的雇主都能够找到我，我就坚信这个东西会有用。是，需要一个，需要一个工作收工的。好的，稍等，我们联系师傅给您派过去。那个我是贵阳这边的，在这边。只要15分钟就可以到了。我在一个衡山这个4县的小县城里面，我能够帮助到中国所有地方的人，还是蛮有成就感的。微信收款318元。我能够跟这个整个全中国，甚至哪个全世界都连接在一起，我觉得特别神奇啊！我一直就觉得自己没有做生意的天赋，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事情，所以好的东西我想跟大家分享。数字化浪潮下，每个人都是一朵浪花，每一个普通人都能参与其中，并最终影响潮水的方向。你身边的人生才是真实的人生，记录我们身边的数字凡人。喂，你好。喂，你好，是开锁吗？哎，对，是的，是的。你在哪里啊？那个在朝阳区这边。一般15分钟就可以到的啊。好，你叫我微信发位置给我吧，好吧？行行行，拜拜。师傅，北京朝阳区要开一把锁，你看可不可以去看一下？开锁了，哎，师傅，您是要开锁是吗？啊，对对对，我这个不小心锁上了。倒垃圾。啊，对对对。您身份证拿了吗？哎，能证实您在这住？是电子版。成，抽烟就行。成了。哎，好嘞。好嘞，你打开。进屋吧。谢谢啊。那时候给人开锁，人家要你相关的证件。就是找你不认可，哎，我在地上捡一张卡片，你就过来了，就是这样。我说的您懂吗？有时候会被人歧视。现在都是靠网上接单，无论大地方还是小地方，网络是一块很重要的一个平台。主要在一线城市、二线城市，单量最好做啊。他们会知道打开微信去找个开锁的。我是一名开锁师傅。我住这个小程序有3-4年了吧，一天几百个电话，一些顾客的需求我们去满足他，就像开锁也好，汽车救援也好，家电维修这些也好，在微信里面找附近的师傅嘛，就帮这个顾客服务。开房啦！开房啦！叫爸爸吃饭，快点。吃饭，等一下，之前我是一名发型师，开到后面生意确实非常的不景气了，我实在没办法了。对，我原来店面就是这个，10多年前的店面，那个时候早上起床摸一下口袋没一分钱，连饭都吃不了了，就去学了开锁。然后就办理了营业执照，把那个备案证也办了嘛，就直接开始不停的贴广告，连续的贴下去贴了2个月吧，就是12点钟左右贴到凌晨的3点到4点，基本上衡山的县城大街小巷都有我贴的广告。贴广告就像做小偷一样的，都要提心吊胆的，心里很不踏实，看不到希望的那种啊。
直接被一个物业公司，他让我过去开锁，我就直接骑着摩托车跑过去了。当时他们就五六个保安就跑过来了，然后有一个保安就掐着脖子嘛，就不停地骂。当时这是我第一个生意，就没有做成了。我觉得让我现在心里很不舒服的，就有一次，就是好像身上只有，我记得很清楚，246块钱。他一个兄弟的妈妈生日，我们就随了200块钱人情，身上就只剩下46块钱了。婆婆就让我们去给他买桶那个油啊，就他指定他说他吃油，他只吃那种道道泉的，因为我记得那个道道泉的69块钱一桶。但是我因为没钱啊，身上除了随了200块钱人情以后，我们就只剩下46块钱了。当时晚上我们去吃饭的时候也没有带油去，我婆婆就在那讲嘛，她说让你们买桶油，你们也不买。那其实我也不好意思说出口，因为我们没钱了。我也知道他们肯定看不起我啊，我那个亲戚在对面吃饭，然后我两个女儿就跑过去了，就去叫他，然后他也没有应。那时候我就花了一两天的时间把广告全部清除了。就是有一天突然我那个同学他就说有一个小程序可以让我们不去贴广告就去做推广这样的，我当时也非常激动，我就决定要去做这个东西。我就是想贴广告这件事确实困扰了我们全国所有的开锁师傅，我是不是可以也做成一个这样的小程序，想让我们全国的开锁师傅都加入在这个平台里面。基本上每天都坐在电脑旁边，每天坐那里，反正锁也不开了，啥事也不干了，就每天坐在那里。我就坚信这个东西会有用，我就不停地坐在电脑旁边加这些师傅的微信，我告诉全中国的开锁师傅这个小程序有用，不停地说，结果这个小程序它就真的有用了。今天早上接了几个电话，有重庆的福建、河北保定、湖南长沙、浙江邵冶、绍兴这边，这是今天早上的吗？道路居委员吗？是的，你加我微信发个具体定位给我，我给你安装师傅上门。师傅，这里需要有人操作协力。你好，搬家公司。好的。喂，你好，需要开锁啊？好的，你是干什么的？我是这样，可以的，你加我微信发个位置给我吧。这个就是后台，这有100多个，169个小程序，什么行业都有，开锁啊、疏通啊、租房子啊、家政啊、道路救援啊。最有成就感的一次就是澳大利亚的华人，他需要开锁。当时，我有一个微信的这个创业者的群，我说可不可以帮我找一个澳大利亚的开锁师傅？整个过程花了有半个小时吧，当时也特别兴奋，我觉得这个互联网确实很厉害。我希望让我的家人啊，主要是让我姐姐，她能够有一个稳定的收入。我姐姐2年以前她瘫痪了嘛，脑中风，左边就是偏瘫了，动不了，每天都要人守着她。这每天就是想死，这怎么死呢？我走又走不了，连想去跳楼都爬都爬不上，想死都死不了了，真的是就是这样。我就说让他来，我就把一个业务留给了他，搬家的业务。你过来做几件事呢？不要，那不好，小工。喂，您好，搬家公司。好，您这边是在哪里？在广州的哪里呢？之前呢，我还是在怀疑我自己的能力啊。我心里想啊，我说我这个到底能不能胜任？哇，那时候是一个全职妈妈在家里带孩子，这个搬家这个行业我又没接触过啊，开始上路的时候好困难，来个电话脑子里面就是一片空白，是个懵的，不敢来个电话，我不敢接。你说你要搬家，搬家怎么说呢，怎么说都不知道。做了这个小程序之后让我收入有了一个非常大的突破，其次呢也让我的家人，让我身边的朋友带来很多的收益。
手机反正不能离身啊。哎，你好，您这边是在南宁市的哪个区？在青秀区还是在江南区呢？您是个人家庭搬家还是公司搬家呢？刚有个成都单，这边我刚刚在吃饭，放到包里面没听见，你打电话过去回访一下，给他报个价啊。好，我安排业务员给您来电话，您把地址告诉我业务员啊。好的啊，好的，马上给您来电话，给您报账啊。广州合作公司啊，给我寄来的那个湘西土匪腊肉啊，还有这个鱼啊，都是的啊。这是我杭州合作公司给我寄来的那个东坡肉啊，你看，两盒啊，来一盒两盒。这里是东坡鸡吗？啊，寄了1000多块钱啊。寄了满满的两箱啊，背上来，我的老公他都喘气喘吁吁的，寄了两大箱呢。那是有一天啊，在那个浦东新区大街上，半夜2点钟，电瓶车啊坏了，人也不可以睡觉，车了又挡，挡着人的道理说好烦躁的是吧？我说算了，给你那个200块钱，把你拉下算了。后来就把它解决点问题，一个晚上等下那里都不能睡觉。我在一个衡山这个3-4线的小县城里面，我能够帮助到中国所有地方的人，感觉呢还是蛮有成就感的。这个你眼睛看一下，为什么这个不稳定了？有的人现在很多师傅都没在家里，回去了。还有是价钱的问题吧，出不了价钱。为什么我这个家政行业基本上就这样，没有更大的突破？你好，先接电话。那现在给大家提一个小小的要求吧。嗯。啊，每个区域都要有3到5个以上的合作的师傅，还有很多区域的师傅根本就没有，所以有的单我们就完全派不出去了，是不是啊？没人回应我啊？我在联系这边，你稍等一下。好，你先忙。你发红包给我了。有一个电动门坏了，你联系一下喽。希望大家每天的业绩都只是在1000元左右，每一个项目啊，我们定的每一个项目每天1000元。喂，你好。有没有其他的师傅联系一下？因为有的时候忙的话并不能代表我们业绩高嘛，有的时候接的电话他很多单都没有做成。什么价格呀？主要我们需要的就是成交量，安排好了把这个单做成。喂，你好。你这个红包要找问题啊，咋整呢？我们就花州区需要维修打印机。现在确实遇到很多困难，我们这个平台嘛现在就是停步在这个位置，好像就不能够再有进步了。不知道怎么做下去，只能够维持在这个点上面了。看你的试卷。可以啊。我都没有啊，流量也变低了呀。什么原因啊？没地方摸得捞嘛。没地方摸得捞，涨费的代差了。其实我们两个刚开始做这一行的时候，同行确实还蛮多，少说也有几十家的。我们两个可能每天就互相的交流啊，虽然有个竞争的关系吧，不至少没有被淘汰。你回头看一下那2年前跟我们的竞争的，现在已经找不到他们了，也在不停的研究这方面的东西。我们也有过想去做自己的 APP 了，想把它做成一个像美团呀、滴滴打车那样的，也有这个想法。但是我们也想过自己把做得更加好一点，也对比过大城市的 APP。只是现在我们暂时还在一个研究的状态了。做小程序后，我发现我们两个争吵好像越来越多了。他根本就没有时间说陪我们，基本上不管我干什么，都是我带着我两个孩子。我那个小女儿，她经常就学她爸爸，她说。爸爸又是有事，反正就是有事。最大了。妈妈给他看见。让我掉下眼泪的，不知是昨夜的酒。让我
到为难的是挣扎的自由。分别其实也没有预料会有这么多人一起来做。我先看一下位置吧，你加微信先。好的好的。我觉得这个互联网确实很厉害，在我们那个小小的车库里啊，工作室，我能够跟这个整个全中国甚至哪个全世界都连接在一起，确实蛮神奇的。开什么样的锁头其实很简单，但是不单单就只是开锁。